俄罗斯卡马兹从不缺性能逆天的强大卡车，这台卡马兹6355正是为了征服北极而生。针对广阔的冰原，卡马兹6355采用巨大的轮胎，并配备独特的铰接式车身结构，庞大的身躯如火车一般。车辆驾驶室来自卡马兹 K5代车型，与奔驰阿克托斯同款。保险杠下方带有巨大的护板，提升坚固性。车辆采用8×8的驱动形式，驾驶室和货箱之间有铰接机构柔性连接。这种设计使前后车架的扭转结耦，提升了越野性能。车辆转向由铰接机构旁的液压油缸控制，转向角度更大。卡马兹6355的直六柴油发动机与德国利伯海尔合作，输出450匹马力及2060牛米扭矩，匹配艾里逊4500自动变速箱。驾驶室内饰与54901等公路旗舰同步，但密封性和保温性进行了升级，适应北极的冰天雪地。在俄乌冲突爆发后，卡马兹6355的众多零部件被断供，北极巨人因此断腕。